也欢迎收看抱歉的培根频道，耶、yeah! ！好久不见，各位看到这开场呢，就知道根哥我又来推出久违的《给你一天 Vlog》第五集啦。上次拍 Vlog 已经两三个月的事情了吧？网友一直不断的敲碗跪求想要看下一集。各个评秀，你喜欢哪一集？喜欢。那你知道我等等会跟他见面吗？不知道，叫我去看演唱会。对，今天就是7月9号罗子文久违的复出演唱会啦，是很兴奋，想去吗？还好，真的好。其实不瞒你讲，我从《精武门》《无法无天》《爱的主场秀》《Only You》独立影片，就是我也是小猪的猪迷。我最爱就周杰伦、王力宏、罗志祥，我童年的三个偶像。感谢这次有洛克的帮忙，所以我艾瑞斯孙生等有免费的公关票可以去看罗准演唱会。而且听说这次有机会的话，好像可以在后台跟主任跟他合照。讲到主任呢，其实我们反骨呢也是受他的表演很多熏陶的，比方说尖叫声哎、欸，抱歉了，培根，画面就这样遗失了。然后看完演唱会呢，晚上就跟我的旧情人 Daisy 还有他的跟班艾瑞斯一起吃个饭。哎，对了，品秀，叫王阳明吧。帅啊！那你知道我明天会跟他见面吗？为什么会跟他见面？我跟你讲，最近呢，跟哥我接了一档节目，叫做《绅士任务》，就是由我去给他们改造。那你知道组成是谁吗？组成就是王阳明吗？对，王阳明跟郑仁硕，我也是他们的小铁粉。我可以连续两天见到自己的偶像，太开心了。那有鉴于呢，上次那只 Vlog 流量太低了，所以跟哥这次我把两天的行程并在一起，算是给大家一个粉丝福利回馈。因为明天的。我要去录《绅士任务》最后一集，最后我要跟 BB 告白，然后唱歌给他听。有准备好？准备好？你觉得会成功吗？希望可以成功。好紧张。顺利脱单。好，那今天是7月9号，事不宜迟，马上就要出发去罗主任的演唱会，要迟到了，拜拜。耶、yeah, ！现在来到主任的演唱会啦，超开心的。高中超爱罗志祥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也很喜欢。爱上教育家。I wanna know， 你信不信？不要说唱了，尖叫声哎！这个大。能不能来点别的、啊？没办法，这是他唯一会的。哎、欸，小猪，好久不见。嗨。哎、欸欸，你变帅了耶！真的吗？你也变漂亮了。对，謝謝我前阵子雷射。雷射什么？雷射除毛。除毛哪里啊？除下面，我去到白虎。没有雷射眼睛啊！我看你最近也在拍 YouTube， 大概经营了一个多月了。推荐一下频道，叫小猪 YSHU， 大家可以来订阅我哦。你会唱主任的歌吗？会啊。那你会惊天动地30秒吗？看到一个很熟悉的面孔，又来蹭了是不是？你确定你是认面孔吗？脸上的那颗痣好漂亮，真的吼！你要拍起来报走中奖，最佳蹭饭奖。郭乖乖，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嗨，培根，我刚好看到你那很辣的 DJ 秀，猛男哦。哎 ，David 老师，嘿，哎，酷炫的眼镜，狸猫眼镜，好看。记得我们反骨周边买起来，对对对。知道我出我的商品，你们会买吗？我会检举，我给负评，里面按豆子。好啊，真的看表演了，耶、yeah, ，Go！、Oh.1979年，民国63年，集关成罗，光照成字，四海成色。很多人爱张爹吗？你不管你时间吗？谢谢你们，我会把我失去的全部。
哎、欸，看到他们了，瑞斯怎么了？不是因为那个车位太小了，停不进去。真的哦，欸、等下为什么你买新车不是自己开？我不会开啊。真的、哦，哎、啊，那好酷啊！生日礼物，哎，生日礼物哦，真的。我们等超久了，李斌这才刚来，我们等超久了，你才刚来，我等超久了，你是最后来的，你好，我超饿的，骂了啦，先骂了，哎，我发现这画面 Daisy 比 Iris 好看，他今天寿星，他最佳，他最对，不会聊天呐，烦不烦啊？应该你走目前的 ，Iris 去剪片的，那我今天不请你，没有，自己付钱，你完了，拜喽，没关系，那 Daisy 我们一起共锅，我今天寿星坐这边是不是？小广坐那。对，啊我嘞，你坐 Daisy 旁边啊。哦好，小广坐这了。啊，这边是我的，你能看吗？不是啊，阿广 Daisy 的画面比较好看。是啊，没有，开玩笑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好笑吗？啊，你现在单身呢？会有单身？对，哎，我也单身呢。没有人问。对，没有人想知道。讲句绕口令，你单身要绕口令，绕口令，绕口令。讲句绕口令，你单身，我单身，不如我们一起去结婚。Daisy， 你喝什么？喝你啊！真的哇！喝你啊！呵护我！喝你啊！这是奇异果汁，我以为是绿包果汁。靠！在动哎！好大的鲍鱼哦，还在动哎！它这个英雄外翻。哈哈哈哈哈！等一下，这会红标吧？不会不会不会！第一次看到活生生的大黑包哎！我撒盐哥，撒盐哥！他撒盐，他会动。哇！这个生蚝很新鲜的。哎，男生吃会不一样有哎，那你吃啦，今晚顶天立地。来看美男子吃美食哦，不是吧？没有到美，没有到美男子啊。哇 ，Daisy 吃东西好可爱。谢谢。艾瑞斯也很可爱。哎，看 Daisy 的，我靠，哇，美人吃美包。哇。为什么很开心？有下单说，对，水手哦，水手。我知道水手相反是火腿，水手关灯啊！哦，听够听够听够。左水溪跟高平溪说我们分手吧，高平溪就问他们为什么，然后左水溪就说因为我们不是。再笑耶！谢谢大家。现在根哥准备去上通告啦，绅士任务改造计划。今天非常重要的是，他们请了一个发型师叫 Ken 桑。会帮我 settle 我的发型，进行一个绅士大改造。前阵子雷射完眼睛嘛，那现在又要来改造一下发型，跟哥我就是帅上加帅了。那等等见啦，我们敬请期待，耶！谢谢 Kensa 哥的大改造，哎，整个焕然一新。我也觉得焕然一新，发型跟外形都整个往上的层次，感觉更有信心。因为其实我在帮你弄之前，其实我就觉得你原本的那个样子是零到负，所以一变化变成十分或者二十分都会改变。而且你真的超会剪，我觉得你最厉害是你的手，你随便抓都好看。那 Ken 桑，我可以以后都来找你剪头发。可以啊，只要你付钱。哦，了解。那介绍一下 Ken 桑的店，你们店在中山北路二段11巷11-1号0278啦。我们晚上是9:00。因为我平常有看你影片，然后听说要来给你剪，其实我就蛮期待。因为你在每次开拍前，你都会客人这样做，对不对？对，就先这样。不要，这样很奇怪。可以扒我一下头吗？哦请慢停，我们在花园间靠近，只想转身看见你对我眨眼，把害羞丢向蓝天，把亲吻放在你侧脸，呜哦，花满天漫步在你最爱的动物园，直到世界末日来到那一天，两颗心直到永远默默守我在你身边，有你笑着甜美。要哭了，天哪，很感人呢。那阿周想有一件事想要问你。你愿意跟我交往吗？
好，谢谢仁硕哥、阳明哥这个企划节目让我改变，因为我自己蛮开心，因为当初接企划都想说就是一般改造节目，可是拍到之后发现你们真的有下苦心在我这个身上，我觉得蛮感动。因为这他比较高，长高错了吗？是我太矮了，真的长矮也没有错啊。对对啊，因为我一直以来都在看你们的作品，像我最早看仁硕哥是 Mr. Bartender 哦，对，那时候我觉得我靠，这个男生顶主角还会演，这样讲我不能讲，因为前辈。阳明哥是在我很不爱你。哦，就说你拯救了台湾整个偶像剧圈。这个我就不敢。我靠，你怎么不是当主角？他有一套，他有怎么是那个？这节目有荣幸可以跟你们合作，很开心。我们也很开心啊，听到你这么多的不同的笑话，这么多梗，然后蛮烂的，然后怎么可以继续做啊？这为什么总是可以？因为我觉得仁硕哥，你私下跟荧幕上，我觉得有点落差。对，私下那么搞，对，就私下怎么那么搞笑这样？刚刚一直吓人，都会觉得我靠，来，我来。发现，那我今天表情应该没有让你没有没有，我看的时候是很舒服的。我们也为你紧张哎，其实真的也蛮感动，也谢谢你们。如果这节目还有下一季的话，可以来找我。说这节目还有下一季的话，是不是？一定会，一定会有。那收视率绝不会落在你那边，我们不会落别人。好，谢谢杨明跟仁硕哥，谢谢加油加油加油！对，好，对，嗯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已经用过了。他说：“哦，日本，然后请我赶快进阶结尾。这个节目会在奈TV播出，记得要要看哦。好，谢谢。”耶、yeah, ，拍完了，有没有很感动？好感动！看到阳明哥有没有感动？有。那跟我刚刚讲的话比起来，哪个感动？阳明哥让我心动，让我感动。那你刚好看到我跟仁硕哥、阳明哥互亲嘞。刚刚阳明哥亲我这边哦，真的要洗脸，真的要洗脸，要不要赶快进阶节目？还是要谢谢今天培根非常用心，我真的有吓到，因为今天一派震惊。从头到尾都完全没有任何一句干话，然后眼神很坚定的一直看着我，然后跟我聊天。那那首歌你有很感动？很感动，我觉得感动是在那首歌跟那个手作纸条，代表他是真的有在用心吸收，他知道女生喜欢什么。那是我亲手写的。我有跟他说过我喜欢什么，所以他今天就做出来了。那下一次如果有一个女生跟你说她真的喜欢爱马仕的话，就会去为了她去拼一盒吗？我会手写在包包上面爱马仕给她。可以去跟马那个，就可以生一只马给她。这个节目第一集就说要跟女生告白，主持人就说：“那你有喜欢女生吗？”我脑海中第一个反应就是：“有啊，我今天有感受到了。”而且我这首歌我特别还要改编歌词，那歌词是为了我客制化的，我是有微微泛泪这样，有感动到。那下次还想去哪个动物园吗？台湾就两个，台湾就两个。对，去过一个了，下一个就六福村吧。就是你可以问大家想寿山动物园，寿山可以啊，我带你去啊，还不错哎。人也是动物吧，对不对？我带你去看成人展。你还是刚刚那样子的状态比较好。算了，我收回这些话，他没有改变。现在是我的频道，已经不是绅士这种了。好啦，今天跟哥 Vlog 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感谢 BB 今天热情帮忙。他如果想要给他什么指教的话，很欢迎留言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虽然三观没有对到，但五官有吧？改造后真的老实讲有。对，好，下次见，拜拜。